书迷等了700天，台北国际书展今年1月底登场。去年取消实体展，5月改为线上介绍书籍、讲座等。不过今年虚实并进，首推20000张百元购书抵用券，让购票民众多买书籍，振兴出版产业。国内的这个展位呢，消费的时候就等同现金来使用，包括了18岁以下，包括身障人士，包括持外籍护照啊，或者是登记这个校园团体。的寒假去书展的活动。不止这样，以当天高铁、台铁、桃园以南、宜花东票根5种对象免费入实体展以外，还加码送百元券。而令人期待的是，实体展现场还会有13国46位国际作家云端连线与书迷相会。한국의도서와출판및문화를여러분들께소개할수있게돼서대단히반갑습니다。那以 XYZ 这样的主题呢，规划的这个主题的书展。那也规划这个主题的议题的讨论，国内有超过250家以上的出版社参与。今年第29届台北国际书展规模不受疫情影响，长达6天，邀请国内外出版社作家聚集，以线上和实体零距离，让读者享受多元体验。在寒假期间，1月26号在世贸艺馆隆重登场。人间卫视蔡一辉、黄胜全台北采访报道。